名踏上滇越铁路之旅，到了十里村火车站，我终于看到了久违的火车，心里自然也是激动万分。十里村火车站是一个繁忙的车站，因为这里靠近磷肥厂和解化厂，磷矿石和磷肥的进进出出都必须靠米轨火车的转运，所以滇越铁路的十里村到蒙自的草坝站是最繁忙的路段。据说一天的趟数有20多趟。草坝站往下一直到河口，开行的米轨货车数量就骤减，大约只有每天2趟左右，其余的都在草坝转运到雨过铺站，在那里换装准轨，运进运出。昨天呢去十里村火车站，原本打算是在十里村火车站驻车的，但是十里村火车站呢现在还正在使用，所以最后放弃了，然后又回到开远城里。现在我们来到的是开远的工人文化宫这里呢据说还没有使用，因为建筑商和开发商还有政府在扯皮呢，所以这里一直没使用。在文化宫旁边呢有一些停车场，这些停车场是免费可以停放的，而且比较空昨天晚上我就把车停在这里，这里早上起来呢还晒不到太阳，相对来说还比较凉快吧。开远的气温比滇西的要高很多，晚上睡觉还是要开空调的，要不然有点热。现在呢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环境，你像这里的门是被封上的，就是因为没有使用才被封的。旁边这里全部是一些停车位。昨天晚上来的时候呢，车还没有这么多，今早上可能又来了几辆。旁边的商铺基本上没有使用，不能说基本上没有使用，是一点都没有使用。整个楼呢就呈闲置的一个状态。昨天晚上跟他们聊天的时候，他们说这里修好快10年了，一直像这个样子。开远给我的另外一个印象呢，就是卫生间比较多。只要你在一些城里、一些商业区旁边，你基本上走200-300米，你就能见到有卫生间。在这里呢，也很方便。刚刚停车的我是在那后面，我们从这里绕过来，在前面那里就有卫生间，还是很方便的。这里也有一片。不过这一片呢靠近外面的商业街，白天呢可能会很吵，还有早上太阳呢起来会一直晒着，如果说我们在车里待着的话会很热。这一片都可以，都是免费停车的，至少到目前为止还不收费。卫生间呢就走到头，那下面的路边就有卫生间。不过这里的卫生间不是全天24小时开放，它晚上好像是要关门的。现在我走到停车的尽头这里，这里叫四方街，四方街对面那里就是个公车，很方便。昨天这一整天呢，因为怎么说呢，七跑八跑，时间一耽搁，昨天一整天我就早上吃了2块饼干，然后一直到晚上从十里村回到开远市区，我才找到吃的，饿昏了。昨天过来的时候，我们在前面那家有一个四川饭店，那家的豆花饭特别好吃。如果大家来到这里呢，可以去品尝一下，味道非常不错，叫味全饭店。现在呢，我要去吃点早点，然后回来。今天就在开远休整一天，剪一下视频，然后反正就这样待着吧，懒一天。然后明天我们再去开远火车站，坐一下那个米轨小火车，也算是一个体验吧。已经到中午吃饭的时间了，现在我过去吃饭。今天中午呢，我还是吃豆花饭，真的很过瘾。在这种地方呢，自己做饭很不方便，所以我放弃自己做饭了。
好，我的饭来了，这就是豆花的蘸料。那个豆花呢，就是要靠这个才好吃。这个是我的豆花，正宗的泸州豆花，不是？他们是从泸州的，豆花看着非常舒服。午饭解决，待会儿休息一会儿呢，晚饭在这里继续。现在是中午，这个太阳直直的烤在我停车的地方，车上是肯定待不住了。要想在车上待的话，只能把空调打开。但是我的电瓶昨天和前天用了，基本上没充多少，现在还有280多吧，280多安时的容量。如果再开空调的话，怕后面没电用了，所以只能想办法节省这一点。待会儿搬个小凳子下来，我到这里躲着，玩会手机，凉快一点了，我在车上去，再接着干活。不用搬凳子，这里有这种小木头的小椅子，坐这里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6点20了，本来说今天在这里好好休息一下，偷个懒，但是今天这里把我晒昏了。中午呢，我说这里面会躲下太阳，一直到4点半左右吧，这个太阳才落山，才晒不到车这里。所以说今天实际上没怎么睡车。现在又到了吃晚饭的时间，出来活动一下，然后吃下晚饭。晚上呢能凉快一点，可以在车里捣鼓一下视频。所以晚上这里呢，我把拖鞋换上了。吃完饭出来又是一身汗，今晚上不洗澡，怕是过不掉。我自己的文件自己真是一身汗味了。其实我们这样的床车自驾游呢，还是要秉着一个热天往冷的地方去，冷天往热的地方去的一个原则。如果像我这样天越热越往热的地方去的话，开床车真的非常难受。虽然我车上有空调，有驻车空调，但是如果不接湿电的话，这个电怕是不够用的。所以像今天我在车上的时候，我只敢开了一会儿，我必须要保证我在其他地方的时候要有电用。这就是我一天的床车生活，就这样子。现在呢，吃完饭我要去活动一下。